为了庆祝南区新起的军南里活动中心，喜球国小庆赛团特别来热烈喜气，这乡亲嘛拢到场以入新厝的心情来祝贺，包括南区各地里长、在地议员嘛拢照到，场面相当热烈。其中有一条嘛亲自主持剪彩仪式，为这栋3360万好不容易争取兴建的活动中心来启用。3、2、1，请起彩！大家掌声鼓励喝彩！祝贺进来活动中心也能够办的活动地点能够非常的兴盛。曾玉珠吼，伊就甲我讲这个你只有咧做工啊。迄个坪数安那有够，会当起一个活动中心，通互迄个阮这里的里民哦，通大家共同来遮联谊，那么伊问我当然我就甲伊讲好啊，都伫遐争取无咧啊，甲真内底当我里长我就是伫我做差不多到今年30档，当然我嘛足希望讲。我这里有一个活动中心，互里民大家当共同来遮联谊，来联络遮的感情，你来需要来做哪会，伊要建议哪会会当一个利便伫遮，安尼，其中有一天，伫这些议员、甲民政局以及南区公所人员陪同拍开活动中心大门，因为除了硬体完成，后续也搁要建立中辈时代长期照顾据点，以及儿童图书馆等两体设备。会中立委林俊宪甲陈天辉嘛承诺，会持续争取活动中心周边15米道路甲停车场的开辟，互更加完善。其中有一条表示，因为物价一直起，所以兴建发包过程才一波三折。伊强调，只要地方有需求、有共识，未来伊会兴建50间里活动中心。就说我们台南市还是有将近30个里没有一个活动中心，那很多原因，这原因不一而足，有的是里面不要，有的是这个土地的取得有困难，有的是中间呢还有一些争议，种种。但是我们在任内一定要做超过50间的活动中心，新的活动中心。那说这个部分我们已经很努力在做，也希望接下来民众都能够接受这个活动中心的一个意义如果大家觉得不需要，我们也不会强求但最重要的是大家有一个空间，不管是因为里跟社区有很多的活动，包括妈妈教室，包括共餐，包括这个亲子悠游，或者是包括这个长照这个或者说包括日照，这些东西都需要一个地方来实施来办理。因此呢，活动中心在相当程度上是我们的认知是有其必要，但是还是尊重民众的选择。充满喜气的活动中心落成启用，军南里嘛拍400份卤面要甲大家分享，希望日后里民多多利用这个空间，感受幸福感。台南新闻军事何超邦采访报道。